NASA 的航天飞机运输车毫无疑问是人类造过的最强大的车辆之一。你把它跟走在旁边的工作人员比较一下，就能体会出它有多么的巨大了。尽管方向盘还是如此的迷你啊。多的问题呢，你们可能都听过了。那今天我就专门找2个你可能忽略掉了的知识点来讲讲。第一个，注意到了没？每次这辆巨无霸在行动的时候呢，前面都有一辆洒水车在不停的洒水。这是为什么？第二个，在运输车的前部呢，有2个像这样的大圆盘，它们也会跟着一起转，所以它们是什么？给你3秒钟时间猜猜，然后我就公布答案，看看你猜对了吗？好，第一个问题，从肯尼迪航天中心的垂直装配车间到39号发射台之间呢，大约有 5.6 公里的距离，期间有弯道，甚至还有 5% 的爬坡，所以一路上呢都有一支大约20人的团队陪伴在运输车的周围，边走边